一颗种子，一个希望，保种国家队抢救植物灭绝危机。我要重新再呼吁哈，几十年那是算小。挑战禁令，冲撞体制，开放水域，打造清水台湾。透过让更多的人来做这个河川的体验，对我们的水域环境呢尽一份责任。欢迎光临石器咖啡。爱心暖流，共筑希望，品味家福少年的梦想咖啡。我是陈喜君，中午晚间11点，请锁定华视新闻杂志。